坐落于改革发展前沿的深圳市光翔科技有限公司，自2006年创立至今，始终秉承着创新、分享、诚信、后加、奋进的经营理念。在张总的带领下，经过多年发展，现已成长为一家集室内、室外标贴全彩 LED 移动租赁显示屏相关产品研究、开发、生产、销售和全面提供技术服务的高新技术企业。现占地面积约3万余平方米，员工600余人。创新是光翔持续发展的不竭动力。多年来，光翔每年抽调年销售额的12%作为研发经费，汇集行业专家、高校教授组成研发团队，坚持因需导势、内研外联的研发理念，注重新技术、新工艺、新材料的引进、消化吸收，根据市场需求，不断提供符合市场的 LED 舞台租赁服务，极大地满足了不同用户在各种场合的需求。迄今为止，研发的产品已获得30多项实用新型专利和20余个外观设计专利。为确保产品质量，光翔先后多次投入巨资，引进国内外先进技术、设备与生产工艺。目前，光翔已拥有业内先进的 LED 组装生产系统、全自动印刷机、全自动贴片机、全自动螺丝机、AI 机、高速贴片机、高速回流焊等先进生产设备，为高效率质量生产提供了强有力保障。光翔人始终坚持标准化、精品化、全程化、长效化的质量管理理念，同时注重质量管理体系建设。公司先后取得 ISO 9001-2008、3C、CE、FCC、ROHS 等多项资质认证，并专门设立检测中心，配备全自动恒温恒湿测试机、色度亮度测试仪等检测设备，将不产出不良产品、不流出不良产品落到实处，确保产品品质稳定可靠。优质的服务源于对客户需求的深刻理解和对自身产品质量严苛的要求。光翔在全球建立6大服务中心，国内以深圳总部中心辐射全国，建立了20多个服务网点，24小时为客户提供专业高效的服务，24小时内快速响应客户需求，为客户打造精品工程，为消费者带来极致视觉体验，实现3方共赢。光翔各系列产品已被客户广泛应用于车展、会议、舞台表演、庆典活动、橱窗广告、户外工程等领域。光翔大屏不仅入驻泰国皇室，在人民大会堂见证了中美的战略合作和中日友好，参与了博鳌论坛、APEC 峰会，更在巴西世界杯和伦敦奥运会等大型活动上大放光彩。光翔凭着良好的企业信誉、先进的管理办法、过硬的产品质量和以顾客为中心的服务理念，许多项目都成为了行业的样板和标杆。多年来，光翔先后荣获10大创新品牌、10家 LED 舞台租赁品品牌、行业20强企业、科技进步奖、科学技术奖等殊荣。传续卓越，展望未来，光翔人始终肩负着改变中国产品在世界的低端地位的使命，以客户需求为中心，不断研究创新，力求把世界最先进的 LED 大屏显示技术和设计理念带给客户，为实现全球 LED 应用领域领跑者的远大目标而再创辉煌。